你可曾听说过雪山悬崖，曾让人魂绕梦牵？传说中有宝藏在上面，也藏着万丈深渊。聪明的、愚笨的、善良的人，都是你熟悉的人。在山坡，在悬崖，在巅峰云端，在这人世间。让雪花纷纷扬扬。所以撤走黑旗，置范闲于险地，这一切都是陛下的旨意。陛下要是想杀范闲，直接下旨就好，又何必劳师动众，还把人送到北齐？说到底，他只是一个臣子，生死都在陛下手里。陛下抛出范闲是为了调出萧恩的秘密，这跟范闲有什么关系？那么多年都没有松口，难道他会告诉范闲吗？我觉得会。血止住了。还没消够。命运之棋真是有趣。你救我是为了那个秘密？那个我早就不指望了。我救你是为了上山虎，我坑了他一次，再想让他听我调度，就得拿你当筹码。有道理，有谋断，有狠毒。虽然年轻，可前途无量啊。可惜没用。狼桃那一刀我也救不活，你确实快死了。既然如此，我就把这个秘密告诉你吧。告诉我？说是秘密，其实也很简单。哎，等等，怎么？我说给你，你还不愿听吗？你没道理告诉我呀。我要死了，或许不想这秘密随我散于九幽。若是生死能让你动摇的话，监察院这么多年，你早就说了。也或许是送我归来，一路有缘吧。哼。又或许你救了我，我感动了。生死都不能让你动摇，何况是一次出手。再说我是为了利用你，你不是这种人。你怎么知道我不是这种人？我能肯定，因为我们是同一种人。现实、残忍、狠毒。说得好，说得好啊！我们是同一种人，同一种人。所以你没有理由把绝密托付给我。你长在儋州？是。算起来刚入京东不久。没错。这么快就升到了监察院提司？正是。你父亲是谁？我父亲是范建。范建，什么官职？户部侍郎。我记得，他和陈萍萍相熟。那又怎么样？既然范建在京都，为何把你留在儋州？这与你何干？
因为我是私生子。你母亲是谁？我出生时她便死了。所以你没见过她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那你知道不知道，你母亲是被别人害死的？老子当然知道。范建不是你的亲生父亲，你真正的父亲已经死了很久了。你说什么？孩子啊，我儿子是你父亲，你是我的孙子。什么鬼？我这支血脉近乎断绝，说是孤魂野鬼也不为过呀。沈仲把你怎么了？我知道你多少会有些不信。什么叫有些？完全就是扯淡，好吗？萧恩的孙子，陈萍萍，你昏头了！当年捉拿萧恩那一阵，他的儿子儿媳都身死当场，哪还能冒出个孙子来？萧恩的儿子，在成亲之前有过一个女子，什么女子？青楼女子，被萧恩儿子赎出，藏在私宅，有了身孕。此事被萧恩发现，萧恩家教极严，命儿子和此女断了关系，又找了个门当户对的女子，这才成亲。按理说，这样的女人是要杀了以绝后患的。她必定有了身孕，我当时就把她藏在外面，想着等孩子出世以后，再考虑是杀是留。她就是你的母亲，从小迈入青楼，不知本名，只有个青楼的玉名叫玉香。这就是你母亲的名字了。你母亲才玉香呢，你全家都鱼香，还肉丝呢。我被抓之后，不见天日的受尽折磨，唯一能让我坚持下去的，就是这点血脉了。可到最后，还是让陈萍萍发现了。没斩草除根。你若死了，我也就断了活下去的念头。那段时间，他一直用你的点点消息来试探威胁我。可是你还是什么都没说。说了，都要死。我沉默，你才安全。我当时也想啊，用那个孩子威胁萧恩，说出藏的秘密。结果呢？最折磨人的不是威胁，是希望。陛下眼光长远，非常人所及。的确是，只靠威胁，萧恩不会服软。最后我按照陛下的旨意跟他说，我一定要把这个孩子抚养成庆国人，培养成一个对北齐恨之入骨的战士。等这个孩子长大之后，我要让他亲手毁了萧恩的所有希望。这么阴狠，确实是你的风格。所以他才信了。这么些年，点点滴滴，我都会把这个孩子的细节告诉他。你告诉他，那孩子养在儋州。我不会说。他没说你寄养何处，但他不知，为了和秦国对抗，我对南庆诸城了解颇多，所以这些年点点滴滴的细节和偶尔透露街道布局来判断，我能确认，你就在儋州。自己猜的？一个个碎片，拼作一处，找出答案，绝不会错。萧恩生性多疑自信，如果我说出儋州二字，他反而不会相信，一定让他自己猜出答案，才确认无疑。要是他猜不出呢？他是个聪明人，聪明人最大的特点就是自以为是。所以猜到你的儋州，但
我从来没露痕迹。儋州那么大，凭什么是我？年纪符合，年纪符合的多了。是你送我回归大齐。所以呢？陈萍萍若是真的为了栽培你，为何要撤去黑旗？以监察院之能，怎么会猜不到虎儿来救我？他撤去这一切防卫，让你独当一面，这一切说到底就是想用我的手来杀你。他是范闲，监察院提司，他送你。肖老前辈好。你送我？我送。他们是你什么人？费老是我师傅，院长是我长辈，都待我如亲人一般。好好看看这孩子，以后见不着喽。这说不通啊！让我猜猜，这次出使还是让你杀我，是吗？不觉得矛盾吗？让你杀我又不顾你的安危，所以他到底希望谁死？都可以，你杀我也行，我杀你也罢，他都愿意看到。我若杀了你，他再告诉我真相，让我发现自己断了自己唯一的血脉，这世上有比这更凶残的折磨吗？这都只是猜测，可是合理。这一来，一切都能解释得通。这么多年，放你在儋州不闻不问，突然调你来京都，提得这么快，就是为了制造机会让你我骨肉相残。还有，为什么放我归国时不废我武功？也是要让我亲手杀你，造成遗憾。有没有什么具体的证据，比如玉佩、胎记，证明我的身份？没有。为什么不准备一点更实在的证据？你小点声，鱼都吓跑了。陛下布局最精妙之处就是没有准备一个实证，实证越多，他越起疑；我制造的矛盾越多，他越会相信范闲的身份。真是好手段呢！将人心做战场，才是最惊心动魄的。可是事实如此啊！以你的才智，也该明白我所说的可信之处。陈萍萍唯一算错的，算是没想到我已经猜到你寄养的儋州，结果就这一点破绽算出全局，才解开了真相，避免血脉相残。所以那时候你不让上山虎杀我，是。可这后来一路上你也什么都没说。贸然说起，你会信吗？你现在还是说了，因为我快死了，信也好，不信也罢，我总要将真相告知。有一处古怪，陈萍萍为何要花如此大的力气折磨你啊？因为当年是我断了他的双脚，他对我恨之入骨。陈萍萍这种人，一旦心中有恨，就算10年、100年，他也不会放手。过了再久，他也会复仇。肖恩还算了解我，知道我一旦有了仇恨，永远不会忘记。但是有一点，他猜错了。我并不记恨他，我抓他杀他全家，他废我双腿，这很公平。我没有理由憎恨他。如果我没听错，你抓他不久，就开始编造谎言。是，这么多年不曾间断。经过时间，才更真实。刚出生，就把范闲当作棋子。要知道，骗一个聪明人，不经过漫长的时间，谈何容易？那你们有没有想过，万一黑旗撤走，万一肖恩不够聪明，万一他没上当，万一他真的杀了范闲怎么办？
不撤黑旗，萧恩不会相信。所以这就是用范闲的命来冒险。你还有完没完？那可是叶青梅的儿子。你知不知道萧恩藏的秘密到底是什么？我说的秘密是一个地方，也是一个人。你听说过神庙吗？天下所祭，皆为神庙。天地初分，聚守横行。神庙中人行威德降世，传世人文字礼教，助世人开山辟海，定人族基业。你怎会不知？神庙，虚无缥缈，没有人去过的神庙，可我亲眼见着了，在哪儿？北边，很北边。北边。你知道我有个兄长吗？庄莫寒。原来你已经知道了。算辈分，他是你伯公，或者叫大爷爷。祈年殿上被我给气吐血了。听说了，都是一家人，无伤大雅。他年少成名，是个文坛大家。我名声不显，虽然做了提旗之首，可是很多人还是觉得我占了他的光，我很不服气，所以跟了母亲的姓，也就是你的曾祖母。行了，先别论亲戚了啊！这么一会儿我辈分快没了。好吧，先说事儿。我换了姓，一心要立下大功。那时候，先帝一心追求长生不老之术，举全国之力，找到一丝线索，说神庙在北边。先帝派了一支1000人队伍往北方去，寻找神庙的下落。带队的就是我跟苦荷。苦荷，把大宗师也派去了。那个时候，苦荷还不是大宗师，先帝让他去，因为他热衷天人之道，对神庙向往极深呐。再就是他必定是皇室血脉，也算是监军了。苦荷是皇室血脉，辈分上说起来，先帝是他长兄。怪不得如今的小皇帝和太后能如此信任他。哎，那要这么说的话，苦荷也有资格争皇位。苦荷这个人虽然假仁假义，但确实无心正事，对皇帝的位子他是没兴趣的。您接着说，就这么一直往北走，就找到神庙了？哪有这么简单？我们一直往北过了北牢关，踏进无人涉足之地。北地蛮荒，常年飞雪，每日每夜见到的都是雪景。队伍里渐渐有人眼睛瞎了，有人患了重病，人是越来越少了。血缘艰险，意外频生，掉队的、逃走的、死亡的越来越多，1000人队走成了100人队，再后来，辎重遗失，粮草断绝，马也被吃了。那个时候不能回头了，因为都知道也走不回头。你知道饥饿的滋味吗？没有猎物，没有植被，全是雪。你会被饿得疯狂，心底有什么东西醒过来，把你的人性、礼仪、道德全部一点点的剥除，然后人就变成野兽。
绝望过吗？很好，我希望这一辈子你都不要有这样的经历啊。最后只剩下了我跟苦荷2个活人，按理说我们是有一个结局，互相残杀。然而在这个时候，我们见到了天怒。或许是神庙知道凡人试图找到他们，因此震怒；也或许是在惩罚我们所犯下的罪行。越往北走，黑夜就越长。终于有一天，上天降临了无边无际的黑夜。那叫极夜。为什么这么叫？谁起的名字？啊，我随便说的。你接着说。遇到极夜，在之后呢？苦荷在向上天祷告，我也跟着在做。后来在雪地底下，我们找到了绿藻，很苦，但总算无毒。就这样每天在黑暗中煎熬，不知过了多久，眼看生命到了尽头。就在我们快撑不下去的时候，天终于亮了。这是上天赐予我们的希望，让我们能坚持着活下来。你们运气还真不错，几个月的极夜都能熬过来。然后，我们就找到了神庙，在哪？建在哪里我不知道。你们不是找到了吗？它本来不在那儿。可是，一眨眼就出现了。我到现在都不明白，它怎么出现的，也不知道神庙究竟是什么。灰墙跟棕色大门。我大齐供奉的神庙建筑便是这个颜色，和南庆的确实不同。也就是说，庆国建的是错的，北齐的才是正确的。不，它是我们看到的，是我们心里的认知。他，苦荷说的？不是苦荷。你刚才不是说千人队只剩你们2个吗？怎么又多出一个他？不急，你听我说下去。好，你先说。找到了神庙，进去之后见到什么了？进去。进不去的。你刚才不是说有个棕色大门吗？有门，但是碰不到。什么叫碰不到啊？是说门自动往后退？也不是往后退，这个感觉怎么说呢？就像那扇门本来在这里，当我伸手时，它就自然而然地到了另一个位置。不管我怎么往前冲，就是只差那么一点点，一点点，
又好像隔了整个世界，永远触碰不到。空间扭曲？苦荷说是我的心不够诚，然后他就虔诚的祷告，再伸手去碰。可惜啊，一样摸不到。是摸不到，可是与我的遭遇又不一样。全息影像？什么？就是一种光影错觉，看着真实，其实不存在。不是幻觉。这不是幻觉呀！怎么会是这个样子啊？我们想了很多办法，就是无法触到那扇门。我摸，触不到；他摸，神庙就消失了。翻墙呢？一样的，墙面也无法触及。苦荷说，这是我们命里无缘。然后呢？然后就回去了。这秘密有什么好守的？然后门开了。你不是碰不到那门吗？是碰不到。那怎么推开它？是从里面开的。里面有人打开。所以我才说，我的秘密是一个地方，也是一个人。这地方就是神庙，而这个人就是神庙里的仙女，是个女的。后来，她也来到了人间，她的名字叫做叶青梅。不知道你听说过没有？她叫叶青梅。叶青梅，看清天下须眉。世上没有规矩能锁住她，她永远能做出别人想不到的举动来。你知道这个院子住过谁？不知道。住过朕的一位故人。当年他就站在这儿，我问他，监察院出舍要种些什么花，只要他开口，再名贵的花我都能找到。你母亲确实是天下无双啊！老娘究竟有什么魔力呀？她是指引者，亦是背叛者，是补天之女娲，是万象之阴，是终结之末。你好，儿子，你没有看错，这封信就是写给你的。当然听说过。不止听说过，她还是我娘呢。那是我第一次见到她。有人啊，你们好。今天天气不错啊。有什么不对吗？我已经换了符合现在文明的衣着打扮了呀。
请问你们二位是不是傻的？好直接的问法。我们也好一会儿才反应过来，神庙里居然真的有仙女出现，苦荷立即就跪拜。啊！可我还是犹豫了。跪拜能有什么好处？不然他怎么会成为大宗师呢？是我娘，跟这也有关系？你贵姓啊？我们都不认识，你这是磕什么头啊？哎，这地方有点危险，先离开再说。来，你再这样磕下去，都磕成脑震荡了。我看你体质应该适合。等一下。给。我已经换成你们现在习惯的行文方式了，你照着看就可以。秘籍？某种意义来说算是吧。你也可以一起看，不过它比你更适合。好啦好啦，我要先走了，回头他们再追出来了。危险？什么危险？他说有东西不想让他离开，然后有人在里面阻拦追兵，所以让我们尽快带他离开那片雪山。去哪儿？你们就带他回了北齐？是。那本秘籍呢？我和苦荷一起研究过，和他说的一样，我怎么练都不如苦荷提升得快。你们就一路回了北齐？不，一路上他问了很多。快到北牢关时，他和我们分开了。分开？为什么？我也要玩。你也玩？嗯。给。你们先走吧。那你呢？有东西跟着我朋友了，我得去帮他。我等愿意相助。不行，以你们现在的状态，存活率不到1成，基本上就是必死了。你们放心，你们先走，我不会有事的。他说的话，苦荷就当圣旨一样。不对，比圣旨还要尊敬，所以他就听话的走了。你呢？我想着那本秘籍也跟着走了。再说神庙中的人都害怕麻烦，我还是有自知之明的，不敢插手。这故事倒是很传奇，但我还是不明白，为什么要保密？是他的要求。
我想请你们帮我一件事。哎呀，你们快起来，没有那么夸张啦。是。只不过呢，我希望你们可以保密，不要把神庙的地址说出来，也不要说在神庙见过我。总之，关于神庙的一切，都请藏在心里，不要外传。是。为什么呀？你知道神庙长什么样子吗？之前见过，黑墙慧眼。其实不是的，那只是你们心中的认知。你们觉得它长什么样，你们就看到什么样。有人觉得神庙应该金光闪闪的，那他看到的应该是一座大金宅子。神庙会根据人的心愿而改变吗？可以这么说，它确实可以读懂人心中所想。那要你这么说，这神庙好像是活物啊。也可以这么说吧。真的是活的？但又不完全一样。按照你们理解的话说，就是神庙底下关着不好的东西，一旦找到他的人越多，那他逃出来的机会就越大。一旦他逃出来，这个世界就完了。所以为了世上众生，我请求你们帮我保守这个秘密。我会用我的生命守护这段经历，尽我一生所能，封锁神庙所在。那就谢谢你们啦，我先帮我朋友去了。这本秘籍，你可不能自己一个人独吞。萧大人，神庙的事请埋在心底，若被我发现你将此事泄露，我会杀了你。从那以后，我就再也没见过叶青梅。果然，老娘确实是神庙出来的，她的朋友应该就是五竹树。可是追出来的是谁？或者说是什么？神庙底下的秘密到底会是什么？按心意改变模样，读心术吗？在想什么？没什么，被震撼。所以这秘密你就一直守着？我答应过的事儿，很少食言。可你还是告诉我了。因为我感觉陈萍萍对神庙和叶青梅的事儿过于热切，这秘密传给你，将是你立身保命，甚至掌控陈萍萍的根本。这也是苦荷要杀你的原因。他知道我关了这么多年，如今逃出升天，或许就要拿这个秘密做东山再起的筹码。必定是神庙，世上所有的信仰汇聚的圣地。你会吗？谁知道呢？之后呢？苦荷什么时候成为大宗师？那件事2、3年后吧，他很快地把我甩在了身后，就是因为那本神庙的秘籍。叶青梅呢？之后去了哪儿？听说他四处云游，身边多了个瞎眼的仆人。去过东夷城，见过四顾剑，之后又去了南庆。叶流云也和他有过交往。4大宗师见了3个。那10年左右，他留在南庆，创下山号，做出了很多奇妙的东西，甚至富甲天下，世人惊愕，我却一点都不惊讶。他来自神庙，做出再神奇的事儿也是正常。是啊，他的人生就是一段传奇。只是没有想到，这样的仙女，
也会动了凡心，最后嫁入了南庆皇室。南庆真是气运惊人啊！可惜我大齐就没这福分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他怎么了？你说叶青梅嫁入南庆皇室？是啊。你是不是说错了？这件事世上很少有人知道，但我掌管提旗，终究瞒不过我。嫁的哪位？当时的王爷，也就是如今的南庆皇帝。嫁的是庆帝？没错。虽然并未正式婚娶，但确实有了夫妻之实啊。叶青梅还为庆帝怀了个孩子，那就是我最后知道的事了。之后就是陈萍萍奔袭千里，将我抓去南庆，关进监察院后，就不知道叶青梅的事了。听说已经死了。那孩子是庆帝的孩子？确实如此，算起来他和你年纪相仿。我关了太久，不知道皇室的状况。那孩子现在是第几皇子，可有非凡之处。京都不是什么好地方，天帝死在京都，你娘死在京都，留在儋州，命会长些。时光在岁月长河里不停地轮回，记忆在前世今生里不停地交汇，慢慢星河醉，转眼间春去秋来，雁儿已南飞，谁又能舍下和你这一生相随，在梦里转了千百回。看落花无言，流离中年复一年，细数这余年，纵然实在不相见，断了前缘，无悔无怨，潇潇红尘思念如从前。听笑月已无眠，留一半温柔的心看顾这余年，纵然是跨过千山一路烽烟，你始终与我并肩。看落花无言，流离中年复一年，细数这余年，纵然实在不相见，断了前缘，无悔无怨，潇潇红尘思念如从前。听笑月已无眠，留一半温柔的心看顾这余年，纵然是跨过千山一路烽烟，你始终与我